好，来看一下我们的第一题，这是经济问题啊。我们先看经济问题的题目，说一件衣服第一天按80%的利润率定价，哇，还真够恐怖，对吧？将近100%了啊，就翻倍了啊，没人来买，我说好算。第二天在此基础上呢，就开始打折，打9折，还是没有人来买，谁让你定价那么高，对吧？第三天果断的降价96块钱，终于卖出去了。那么已知卖出的价格呢是进价的1.3倍，那么求这件衣服的进价是多少钱？那像这道题呢，发现呢还是有点复杂，对吧？因为它中间的比较曲折，对吧？原来没买，再打折没买，再降才有人买，是吧？那现实生活当中可能比这利润率还要高，我们都屁颠屁颠去买，有这样的可能呢，是吧？可能它利润率是100%好几百上千，你都觉得它便宜，好吧？具体是什么东西呢，我就不知道了啊。好，那么这道题呢是属于经典的应用题了。既然是经典应用题呢，它必然可以用应用题的经典解法来做，是什么呢？两个字，什么？不知道是吧？看我的嘴型哦。好吧，看出来是吧？没看出来我就不再选啊。方程，用方程的方法，这道题能用吗？可以吗？它问是这件衣服的进价，对不对？我能不能假设它是 X 呢，或者是 A 呢？行，对不对？比如我假设进价为 x，对不对？一定要有个解，因为这是应用题，对吧？大家一定要到6年级了，一定要有这解题步骤哦。解，设，对吧？设进价，为 x。OK，如果进价为 x 的话，那么这道题怎么列方程呢？那题目怎么说我们就怎么列喽？因为这种题目啊，往往就是关键能把方程列出来，题目就没有问题了。来，我们看怎么列啊？不会列方程的同学，来学一下啊。第一天按80%的利润定价，那么原来是 x，它本是 x，按80%的利润率定价，那说明它卖多少钱呢？卖1.8，对不对？它准备卖1.8x 的，是不是这意思？它的如意算盘落空了。后来在这个基础上打9折，是不是乘以0.9？因此它准备卖这么多钱，是这意思吧？它卖这么多钱，好，还是没人买。再降价96，因此减去96，因此这是它最终的售价吧。好，最终售价卖出去，他发现呢，这个售价是成本的1.3倍，它应该等于1.3x，是不是这样的？So easy，x 是不是能解出来啊？难道吗？不大，一点都不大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九乘以它89，72，是不是1.62x，对不对？你看89，72，196，1.62，好，减96等于1.3x，我们移项处理下，把它移过来，对不对？就变0.32了吧？0.32x 等于96，x 是不是等于300？是不是就可以解出来了？是吧？方程它的魅力就这样，在你不知不觉当中，它把那些中间那些繁琐的相互倒来倒去那量啊，就变成解方程的过程。大家因此要爱上方程哦。还是我那句民谣，对不对？我那儿歌叫什么来着？方程方程歪你咿呀咿呀哟，对不对？好吧，你不爱他，他也不爱你啊。好，得了，那就是300。那教育还有别的方法吗？肯定是有，对不对？能用方程做，也可以不用方程做。那么这道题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种方法。我们可以假设原来成本就不是 x，我假设它是单位一，行不行？没有问题吧？好，我把它清空啊。假设原来的成就进价，对不对？进价，比如说是单位一的话，那么原来定价是多少呢？它本来定价多少呢？是不是1.8了？明白吗？1.8，OK，按80%利润率嘛。好，那后来是不是打折了？打折打多少呢？9折，是不是让它乘以九？是不是1.6啊？它本来要卖1.6万的，是吧？1.6啊。后来呢得减96，因此呢实际的售价是多少呢？哎，售价它连1.62的倍都受不了，就1.62，是吧？要加个引号，减去96块。明白什么意思吧？OK，这都是要加引号的啊，引号就是一个比例。好，那么这个呢，它是进价的1.3倍，就相当于怎么样呢？1.62是吧？这个减96应该等于1.3，这个东西。那么要求单位一就简单了，那96对应是多少呢？是不是对应的是三？对应的是1.3减去一点啊，写反了，I'm sorry 啊，1.62减去1.3。因此，单位一不就96除以它吗？除以1.62减1.3，
这么能赚出单位一就300，单位是谁呢？不就是进价吗？单位一吗？是吧？你会发现跟我们列方程的计算的过程是有点类似的，大家仔细观察一下是不是这样？好像最后列式子好像也类似的，是不？它本身就差不多嘛。OK， 好，这道题我就讲到这里喽。你听明白了吗？啊，我讲清楚了对吧？首先我讲清楚了吗？好，清楚了是吧？没清楚，没清楚你再听一遍嘛，哈，再反过回去，数学老师也不怕累是吧？你们家只要有电能上网，把我拉回去，我照样给你再讲一遍，是吧？这就是网校的优势。好，来，你们看一下它的过程吧。好，大家看一下就可以了。OK， 300块，不贵不贵，味道好极了啊！这衣服啊不能说吃啊，光知道吃了。来，简单总结一下，像这种呢，如果单位一的方法你掌握好了，再结合我们这个经济问题一些基本公式，它们之间的关系，那就能解出来了，好吧？当然用方程的方法来做也是没有问题的。两种方法，你爱谁呢？我猜80%的人都喜欢方程，因为我先说方程，对吧？好，下次我先不说方程了，免得大家对方程爱得死去活来啊。OK， 这道题讲到这里，来，我们看一下第二题。说张先生向我们的商店订购某种商品80件，订购了80件哦，每件呢要100块钱。张先生就跟经理砍价，他说如果你肯减价，每减1块钱，哎，我就多订4件。什么意思？本来一件是不是定价100块的，因为你变99，好，我就比原来多买4件，原来说不定80件呢，就买84件。明白什么意思？你减1块钱，单价减1块钱，我就多订4件。这个经理呢掐指一算，当当当当当当算了一下啊，说如果减价5%，就相当于是卖95块钱的吧，那么他会多订几个，你知道能知道吗？很快能知道，多订多少？4×5=20嘛，对不对？1个百分点就多4件，那么他5个百分点呢，就5块钱，是不是多20件？好，就买了100件是吧？好，仍可获得与原来一样的多的利润。问这件商品原来成本是多少？那教师用方程肯定很简单，对不对？特简单。那我们先不用方程，能不能做出来呢？我们就把题目意思呢给捋一下，对不对？好，来看一下第一种卖法，他说卖了80件乘以100块，说卖了8000块钱。第一种做法卖了8000元，8000元是多少呢？不就100件的本，对不对？啊，80件的本是他赚的钱吧，加利润吧，能明白什么意思啊？这80本不是说80本书的意思啊，就卖80件的本钱。 OK， 他近80件的本钱。第二种情况，他卖了多少件呢？应该是100件吧。100怎么算呢？我们有个过程省略了啊，降5块钱嘛，那就会多买20件，因此80件变100件，那每件呢就95块钱哦，是吧？9500元。那9500元的话，它是不是等于100个本加利润，是吧？100本加利润。那题目说什么呢？这两种情况利润是一样的哦，利润是一样，就相当于我这里比你多20本，我就比你多1500块钱了。那一本它的本是多少钱呢？一件的本是多少钱？不就 OK 了吗？因此我们对比一下，对不对？因此用9500减8000除以谁呢？除以我们的100减80，那知道一件的本是不是等于75元了？同学们听明白了吗？难度也不大，只要你大胆的把题目意思变成我们的数学符号、数学语言，难度是不大的。OK， 应用题在我们考试当中从来都不是压轴题，大家要记住这点哦。当我说的是应该在小升初或者说在我们的杯赛当中，是吧？应用题从来都不会是压轴题，除非你这个人呢什么题都不怕，就怕它应用题，那就难说了，是吧？正常来说它不是压轴题，压轴题往往是你数论的组合啊，这些题目。 OK， 好，那么这道题呢用的是对比的方法得到我们的答案。假如用方程的方法，我估计你应该会做。你可以假设成本为 x 嘛，那这道题怎么列方程呢？这个任务就交给你哦。 OK， 方程我在这里就不说了啊。好，下面我们来看一下，哎，它就是两个对比啊。你看第一种卖法，第二种卖法，好，对比求出，哦，等于75啊，在这呢，看到了吧？好，我们简单总结一下，那就是，嘿 ，OK， 对比，类比法就是比较两个相似过程之间的区别和联系，一对比。其实你不用想那么多废话，那么啰嗦，你把两个一写出来一比，我告诉你答案自然而然就蹦出来了，是吧？不要想那么多，不要把答案想出来了你才下笔去写，这是不科学的一种考试方法。一定要怎么样？边读题边画边写，当前提在草稿纸上先写啊，否则你们试卷就变
很花了是吧？变得大花脸了，好吧？好，那么前两道题我就先讲到这里了，我们先休息10秒钟，马上回来 ，OK， 拜拜。